梁王老太爷，你可算是来了！来者何人？我是你远房的爷爷。你这鸡鸣狗盗之徒，也配问我姓名？王口小儿，不知天高地厚。睁开眼睛看清楚，我们王上身后有10万大军，踏望都如履平地。你若主动打开城门，放弃抵抗。 或许个饶你一条生路，我赏你个大烧饼，你吃不吃啊？你们这群臭鱼烂虾打输了逃到我们这儿，还有脸嘚瑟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这不仁不义、不忠不孝的德行。我奉劝你们啊，放下武器，弃暗投明，以后遭雷劈的时候还能少挨两下。大胆！我就大胆了，怎么着吧？有本事你打我呀！ 不打你就是我孙子！是，开城门！是，开城门！快开城门！